试现场，学园区摆着各式各样的梨。今天啊，就请大家吃梨。这种类有很多，大家看到了啊，有什么库尔勒香梨啊、雪梨呀、鸭梨呀、皇冠梨啊、秋月梨啊，大家可以先从口感品尝一下，这有什么区别？冷天了就得吃梨了啊！我就不客气了啊！哎，库尔勒香梨就是香，皮还特别嫩，特别脆。哦，你像这个梨，也经常吃，因为它水分大。秋月梨，秋月梨啊，我管它叫冬瓜梨啊，因为长得有点黑了吧唧的。唯一的好处水分大，水分大。这个一般我们是煮水吃，它叫糖梨哦，它的糖分高。可我老使这个雪花梨煮水啊，这便宜。对，超过1块钱就别买。这一看啊，都是家里头的生活小能手。不光是生着吃，还煮梨水。对。一般情况下，出现什么样的问题会煮梨水？咳嗽，我感冒咳嗽，现在就天天煮这个水喝呢。哦，您感冒咳嗽多长时间了？半个多月了。里边加上白萝卜啊，还有白菜根儿，啊，百合、枸杞子、红枣，我就搁在一起煮。你这是不是喝梨水？你这补啊？您是用的哪一种梨？雪花梨，就这个，它要是生的时候啊，尤其是那个皮，它比较糙；这要是煮熟了以后，它那个就比较细腻了。我还拿它蒸着吃来的呢，都是朋友这么告诉我的。然后搁上那个百合，然后就是倒上一点点蜂蜜。我们一说什么煮梨水啊，或者说这个把梨蒸一下再吃啊，这好像都是为了缓解我们呼吸系统的不适，比如说什么咳嗽啊、嗓子干啊，大家平时也都会用这样的方法也是用这个雪花梨吗？雪花梨它一个是它肉厚，它也便宜。一般以前咱们老人说吧，是用的大烟梨。您是用鸭梨？哎，对，用烟梨的好像据说效果比较好。您用过吗？用过。再早咱们是用烟梨哈，反正近几年好像都改成雪花梨了。对，它这个烟梨稍微有点贵。除了便宜之外，管事儿吗？水分大呀。据说是润肺的，这所有的梨都是润肺的。我们健康学员们说到的这些方法啊，可能观众朋友们很多也都用过，但是真的是不是起到了作用啊？这不太好说。而且最近这一段时间，我们也发现啊，感冒的朋友比较多，感冒之后缠绵难愈的一系列的咳嗽的症状表现也比较突出。那到底怎么缓解我们久治不愈的咳嗽？马上请出本期的健康导师，让我们欢迎来自北京中医药大学东方医院呼吸病的专家主任医师张小梅。张主任您好，您给我们带的这是什么呀？这个大家认识吗？罗汉果哦，也用过，用过。这个可甜了，这个好喝。主任，我看您还带了百合。对，带了陈皮、百合和罗汉果。药材呢和梨搭配，可以起到事半功倍的止咳效果。但是也不能盲目的搭配，也得区分。对，看看到底是什么样的咳嗽。今天的金句啊，第一句金句。合理搭配，事半功倍啊！主要就是缓解我们的咳。那到底怎么缓解？我们来看一下本期节目的几个关键点。首先，第一个，吃梨有讲究，闯对3关，止咳润燥，事半功倍。第二个，对号入座，冬季2大主要咳嗽类型，辨对症，巧缓解。第三个，止咳药使用禁忌，一定要记牢。关键点当中啊，也说了，这梨必须得选对了。选对梨得闯3关，我们来看一下啊。吃对梨缓解冬季咳嗽，这第一关是什么？第一关得选对梨。现场您看啊，我们准备了好多种呢。徐叔叔喜欢那个库尔勒香梨，好吃，觉得好吃又嫩。如果说想要缓解呼吸系统，尤其是咳嗽的问题，我们海霞姐选的是雪花梨。雪花梨，对，个儿大的。然后呢，黄丽阿姨选的是鸭梨，而且说老人都用这个。我把这争议比较大的拿过来，好不好？好大的梨。到底怎么缓解冬季的咳嗽？这可不知道了，应该选哪一种啊？只要是梨，其实都有这种甘寒润燥、清肺的、养阴、止咳化痰的作用。有一个清代的医学家叫王秉衡，在《重庆堂随笔》这个书籍当中，他是这样记载的：梨不论形色，总以心小肉细、觉之无渣而未传干者为佳。那么也就是说呢，就是一个是肉质要细腻，而且呢没有渣子，不粗糙；还有一个呢，一定要个头要大，汁水多，这是上品佳品。
我的老师呢是国医名师姜良铎教授，他一般推荐就是雪花梨，个头大，肉质细腻而汁水多。哦，哎，用雪花梨，这是针对于所有，就是比如说我冬季出现了咳嗽，对，或者是嗓子干不舒服的朋友都可以用，哎，都可以。那海霞姐选对了，我选对了。但是我听您这嗓子还没彻底好。对，的确是。您是喝梨水喝了多长时间？喝了有差不多快半个月了。每天喝。每天喝。因为从我一开始得就一直就朋友告诉我这么喝，我就每天坚持早上起来熬一锅。您给主任报报您放了多少东西？有梨，有大枣、枸杞，白菜的那个根儿，还有白萝卜，还有百合，还有川贝，那叫什么芦根。我反正就是能放的，人家跟我说的我就全放里了。这能行吗？这放的太多了哈，放太多了，尤其是像这种咳嗽痰黏，这个梨又放大枣、放生姜就没有必要了。所以它是热的嘛，它会减轻它的药效了，互相抵消了这作用。因为我也不懂，人家跟我说一样，我就往里加一样，因为着急嘛，就想赶紧好。咳嗽的比较厉害，我就是已经睡不了觉了。所以这其实是我们选对梨的第二关，得选对方法。方法大家用的也不一样，有生吃，有煮着吃的，有蒸着吃的，有光喝梨水的。如果生吃的话呢，它就偏于清热，偏于清热的作用大。但是呢，生吃不多，就像这么大的一个梨，生吃一个你就吃饱了，吃不下去了。那么还有呢，就是煮着吃，煮水喝，清热的力量会减一些，但是润肺养阴、止咳化痰的作用还是一样的。脾胃虚寒的人，比如说也可以用煮着吃，所以生吃、熟吃各有优点。那么还有一个吃梨的这个方法呢，我们一定注意，不要把皮削掉。这个止咳的作用就是梨皮占了很大的这个成分。在清代的时候呢，有一个名方叫桑杏汤，是治疗燥咳的，就是干咳、咽痒的、无痰的这个类型呢，它就是用梨皮和沙参栀子相配。所以我们要想止咳的效果好，一定要带着梨皮来煮水洗干净就可以了。梨皮还有萝卜皮我全给削干净了。哎呀，有作用的都去了。没用的加一大堆要不说是吃了补呢。是所以这第二关选对方法，大家记住了可以生吃，当然也可以熬梨水但是呢，核心就是别把这皮给去掉。对，这个很关键咱们来看看闯的第三关是什么？第三关就是选对搭配，这个海霞姐得好好听。如果要是咳嗽有痰呢，我们用梨和陈皮来搭配。那么陈皮呢是一个理气化痰、健脾燥湿的一个药它化痰的效果好，所以和梨搭配，我们一般用10克，这就是10克陈皮切成这种丝，然后梨呢带着皮洗净，把核去掉，切碎，然后一起煮，大火煮开，小火咕嘟个10分钟，那么就喝水吃梨。这个适用于咳嗽有痰这种痰比较多的这一个类型的咳嗽。陈皮太贵了。1两陈皮1两斤呢。那是新会陈皮，而且要放个10年8年的。你看像这种的，那个颜色新会皮的颜色是棕褐色的。你看这个，就是橘子皮。所以我们家里如果有吃了橘子，冬天可以自己放在暖气上晒一晒，储存一点橘子皮。像干的陈皮10克的话，就用新鲜的橘子皮1个。切成细丝和梨一起煮。那么第二个搭配呢，就是梨和百合一起搭配。那么这个百合，这是15克的百合。那这个药呢，是一个养阴润肺，而能够清心，还能够安神的一个药。就是我们一般用干百合的话，15克和一个梨，然后带皮洗净，切碎去核，然后一起煮。开锅后小火10分钟，然后喝水，把百合和这个梨都可以吃掉。如果说现在冬季嘛，百合大量上市的时候，我们可以用鲜百合。那一头鲜百合就像一个大蒜头似的那样的一头，把它洗净和梨一起煮，也是可以的。那么还有一个搭配呢，就是罗汉果，是清热的、生津的、利咽的、化痰、润肠、通便。这个东西非常的甜，确实非常甜。我们一般掰开，半个或者1/4个，也就是10到15克。然后梨洗净带皮去核切碎，然后一起煮一下，
开锅小火10分钟，然后可以喝水，可以吃梨，不断的喝水。那么适用于呢就是这个咳嗽、咽喉不利、痰黏的这一类型。我前一阵子我都是光喝水，把所有的食材就全扔了。可以吃梨啊，梨煮了吃也是可以吃的。梨我还以为煮完水水这些东西就不能吃了呢。可以吃，我就真光喝水了。可以，该吃的没吃。对，不该吃的吃了一肚子。因为我怕分着煮，灌一水饱。就是啊，对。您现在出现了咳嗽，咳嗽是有痰的。雪花梨配陈皮，咳嗽但是是无痰的，那就是雪花梨配百合。出现了粘痰的情况，那就是罗汉果配雪花梨。大家还没有记清楚，或者说您还想研究一些新的吃法，更好、更适合自己体质的吃法，那现在也可以赶紧扫码进入我们的直播间，详细的了解。那当然，我们还包括养生知识干货、精彩节目回放，我们的公益健康直播也在等着您。咳嗽这么厉害？咳嗽多久了？这是？咳嗽有2月了。咳嗽2个月了。刚一入冬就开始。刚一入冬就开始咳嗽。要一呛点冷风了，马上就开始了咳嗽。受凉风马上就开始咳嗽。嗓子痒了就这儿痒和这。咽喉和气管一样就咳嗽。去年的时候，去年我给你看过。对，一照他说我是肺炎，住了半个月。每天早晨起来这一口痰是肯定要出来的。咳嗽。这个另外洗澡，洗完澡以后，又是一口痰，这是要出来的。吃饭，可能是这个吸了热的气啊，这口痰要出来。洗澡如果是穿衣服不及时吧，今天晚上准要你好看。咳嗽啊，但是咳也咳不出来。到11月初我就开始早晨出去锻炼，我现在改成下午。凉气进去以后，肺部也是受刺激。从8月份新冠感染，9月份对9月份10月份第一次来11月5号咳了整整2个月。上大夫那儿看吧，大夫一看你先去咳嗽去，根本就说不出话了，咳嗽的。现在让我出去咳嗽会儿，吐痰什么的，痰也粘出不来。最严重就是白天咳嗽的根本就止不住。家里人就说哪有像你那么咳嗽，一边咳嗽就一边流鼻涕，以前从来没有过。后来这么着呢，到夜里根本就睡不了觉，就坐着待着，特别厉害来的，冷也不行，热也不行，闻点那个烟味儿也不行，就是咳嗽，后来吧，突然就这会儿2个肋肠这儿疼。这咳得太厉害了。这个好像就是第一位那位就说咳2月那个，我是去年就干过这事儿。咳了2月，然后去看的大夫，根本就说不出话，而且咳得特别深，就咔的那种，晚上也是，不能躺下来，躺下来就咳得没完没了。我就现在已经就是咳得睡不了觉了，我每天就是现在是坐着，瞎吃药，只要止咳药，我现在就吃，我也不管是医生开的还是朋友给我的吧，我就现在就全吃上，只要一看是止咳。您到医院看了吗？看了，我都。打了5天点滴了，头2天说扁桃体发炎，然后从第3天开始高烧，这么着等于就是转肺炎了。因为这咳的有时候呼噜的，到现在也是。就今天这做节目还好多了。今天算是状态最好的一天了，已经是。那您今天主要给我们分析的是哪方面的咳嗽？今天我们跟大家主要分享的呢，就是2种咳嗽，也是最常见的。首先呢，就是感冒后的咳嗽，像刚刚海霞的这种发热、咽喉疼痛，之后出现的咳嗽，这种感冒后的咳嗽呢，通常是剧烈的咳嗽。还有一个呢，就是痰特别的多，这个还是黄痰，黄痰、绿痰，脓性的痰或者是白黏的痰，那么很多人呢。还有一个呢，就是咽头的疼痛，或者是口苦咽干。还有这个类型的感冒后的咳嗽呢，一般是舌红，苔黄腻，或者是苔的黄厚腻。从我的角度来看，这些症状，好像就是我们平时理解那种火也挺大的。我都有。是。您一咳嗽就这些啊？对，我要是感冒以后咳嗽，能咳嗽个2个月，上次就咳嗽2个月。就这4样我全有，全占了这些，全占了，而且时间还特别长。后来告诉我是哮喘了，去年就这个时候开始，到第2年开春。感冒后的这个咳嗽呢，基本上就属于叫肺热
痰热的这种咳嗽。那么肺热痰热的咳嗽常见于呢就是病毒细菌感染引起的支气管炎，或者是肺炎。就像海霞刚刚已经是肺 CT， 已经是左上肺有斑片影，已经有炎症了。那这种其实就必须得用药了，得抓紧时间干预了。对，这种急性的咳嗽一般发热2天不退，你就要去检查，去做检查。那么还有的老年人呢，他可能没有发烧，他就是一个咳嗽咳痰，因为他年龄大了，然后就反应不上来这个发烧，所以呢，我们也是如果咳嗽剧烈，然后痰又多，而尽快的到医院去拍胸部 CT 来检查。甚至还有的老年人基础疾病又多，年龄又比较大，可能连发烧也没有，咳嗽也很轻微，痰也不多，然后就是乏力、嗜睡，不想起床了，不想吃饭了，心慌气短、出汗了，又没有精神了。好多人说，哎呀，他怎么不想起床了？有几天没有力气，然后到医院一检查也是肺炎了。所以这个老年人的这种肺炎咳嗽，我们都是要高度警惕的，高度重视。直播间的各位宝宝们我们现在是录制直播，然后有一位呢说自己同事家的小孩一直都在咳嗽，总是不好，尤其是晚上咳得很厉害，都影响睡觉。那孩子能吃点什么呢？这个都是要辩证治疗的。我们这种感冒后的咳嗽呢，就是肺热痰热，所以我们治疗呢就是要清热，要化痰。还有的呢，比如说有细菌感染的，也要抗炎治疗。刚才的海霞呢，她就输了5天左氧氟沙星抗炎治疗也是必须要用的。这个咳嗽呢，这个先是一般是1到2周咳嗽痰多，然后这个痰变少了之后就变得痰黏，就会因为也有发热，也有肺热，就会伤阴，所以叫阴虚痰热就出来了。所以呢也要清热，要养阴。针对这种肺热咳嗽咳痰呢，痰热呢，我给大家推荐一个金莲花芦根桔梗茶。这个叫金莲花，黄色的花，这个是生长在内蒙古大草原上的一种那个金黄色的花，内蒙有地方叫金莲川。这个花呢是清热解毒泻火，有很好的利咽的作用，寒凉药而不苦的，这是首选的一个药。这大概放多少比如说就这这是5克。5克，我们可以用5克。现场健康学员今天有福了。这个呢叫芦根，芦根呢也叫苇茎，就是芦苇的根茎。这个芦根呢是清热泻火、生津液，而且有很好的化痰、排痰的作用。这是多少克？芦根这是10克。10克。大家记住了吗？5克的金莲花，10克的芦根。这个呢是桔梗。也是一个清热化痰的中药，而且呢，它是一个很好的食物，就是咱们都吃过那个朝鲜的那个桔梗，辣桔梗，这就是那个辣桔梗的那个食材，它就像一个瘦瘦的白萝卜似的就瘦瘦的白萝卜。那么朝鲜族的那个民歌，挖桔梗、采桔梗叫倒垃圾，倒垃圾。它开的花夏天是那种淡紫蓝色的花，也特别好看。那么这个药呢，也是一个清肺化痰的药，所以我推荐金莲花芦根桔梗泡茶。因为它这个食材会比较硬，我们一般都要煮一下，煮开了小火沸腾10分钟，然后我们再不断的加水来代茶饮。主任也说了嘛，不苦，口感应该不错大家也可以感受感受。哎呀，好香香一会儿，真是遗憾我自己没有杯子。快来给我们尝尝。看这个颜色立即就出来了所以这是金莲花的颜色。我就喝这个了什么感觉？不苦吧？不苦，没有药味这个药，就当然刚沏好像没什么感觉。对，煮它的味道，煮一煮的味道更好。对。金莲花桔梗芦根茶，金莲花是5克，芦根10克，桔梗10克。大家一定要记着，这个是适合感冒后的咳嗽。对，尤其是有以下症状，比如说剧烈咳嗽痰多黄痰口苦咽干舌红苔黄厚腻的情况下，就特别适合用。对，那您今天说还要给我们解决一种常见的叫高敏感咳嗽。什么叫高敏感咳嗽大家知道什么叫高敏感咳嗽？是不是就是过敏性的呀？遇热。遇那个油烟，我觉着是这种属于高敏感吧。就一闻到那种刺激的，熏着了就受不了了。或者有的人就遇冷，
或者说特热，它可能是不是都会这是不是都属于高敏感呀？有一个专业的词汇叫气道高反应，大家都听说过吧？哦，看病的时候大夫说，哎，气道高反应哈。什么是气道高反应呢？就是指气道过高的、过度的敏感，就是气道过敏。像我们正常的呼吸道，你要遇到一点冷风啊、油烟呀都没有问题的。这个气道高反应、过敏感呢，过度敏感就是指的当呼吸道、气道又遇到空气中的像细菌、病毒、过敏物，甚至油烟啊、抽的烟，甚至一点冷空气的时候，那么我们的气管呢就发生这种过强的、过早的收缩。那气管一收缩，气管就变狭窄了。那我们呼吸的气流通过的时候，这个气流就受阻，所以就会出现咳嗽、干咳，甚至气促，甚至胸闷，这种过敏性的这种的高敏感性的咳嗽。那像这种气道高反应、高敏感的咳嗽，它主要表现的特点是什么？那它的咳嗽的特点呢，首先呢就是干咳少痰，还有一个呢就是咽喉的干痒，那么还有一个呢，咳嗽的厉害了之后呢，就会出现气喘气促。倒气儿的那种感觉。对，咳嗽气急、气喘气促。还有一个呢，就是反复发作、久咳不愈。那么咳嗽的时间呢，很长，比如说甚至2个月，甚至几个月。一遇到敏感的东西，它就咳，那一阵儿就控制不住。对对对，是那样。而且我是感觉我是感冒以后吧，咳嗽老是那个久咳不愈，然后再闻着这个有一点的什么冷啊，味儿不对呀，就咳嗽，就变成了高敏感咳嗽了。是不是它不治的话，就会到后头高敏感了？是的，是的。那么尤其是病毒感染，或者是特殊的病原体，像支原体啊之类的，那么感染后呢，它损伤了呼吸道的黏膜的免疫力，所以它就会出现这种高敏感性的咳嗽。那您说我们怎么判断自己是不是属于这种高敏感的咳嗽？有检查的方法吗？有检查的方法。就像这个气道高反应呢，我们就可以去做肺功能检测。那么还有一个简便易行的方法呢，就是呼出气的一氧化氮检测。这个一氧化氮检测呢是简便易行，非常方便，检查也非常快。当气道有炎症的时候呢，它会分泌产生过多的一氧化氮这种气体。有咳嗽，我们自己也分不出来到底是炎症的咳，还是我就是气道高反应。那我们就可以做一个呼气的一氧化氮的一个测验。对，跟医生这么说就可以。对对对。我们在录制的时候，好几位啊，突然那一阵上来，真的是控制不住，喝水啊，往下压，憋气，怎么着都缓解不了。您说遇上这种紧急情况，有没有一个办法，我能适当的就当下给它缓解住了，等到时候再慢慢调理。对，下回您录节目的时候呢，有一个迅速止咳的办法，就是按压天突穴。我记着，我给他们摁。这个天突穴属于人脉，就是前正中线上的叫锁骨上窝，就是这个正中的凹陷里边，这个穴位很好找，止咳、祛风，能够利咽喉。所以如果我们这种突然的咳嗽起来了，我们就用拇指或食指啊，一般用食指来轻轻的按压，按压个1分钟，但是不要用力啊，不要使劲往下按压。我觉得一使劲就喘不上气儿来。对，轻轻的就在骨头的上方，挨着骨头，就在骨头旁边，挨着骨头这个地方啊，就按压，就往骨头的方向按压。那么还有一个呢，可以这样揪一下，揪。我嗓子疼的时候就经常揪这儿。对对对，比如说我们按压1分钟，然后揪个半分钟，但是不要揪得太紫，所以这个止咳的临时止咳的效果还可以。那刚才说到的都是其实是缓解的一些辅助办法，真正说到用药，每家也有自己经常用的，但是这用的药到底适不适合自己，那就不好说了。大家平时用的是什么样的药物可以拿出来了？哎呀，我们健康学院这存货不少啊。对呀，这都是病完了以后。吃剩下来的吃剩下来的还有没带过来的呢？我现在就还在吃着这4种药呢。这4个都是您带来的？对，完了还有家里还有2种没拿来的。哎呀，这个和这个是医院里边开的，剩下都是我自己家里边的。反正都吃啊，只要是止咳我就吃，现在是。不行吧，主任？我们常用的止咳化痰类的药呢，非常非常多啊，琳琅满目的哈。
我们一般要区分一下，一般是叫适合这种感冒后咳嗽、肺热痰热的，所以我们叫清热化痰止咳药。像我们最常用的就是吉之糖浆，复方鲜竹沥口服液，羚羊清肺丸，像这个橘红口服液，川贝止咳糖浆，常用的清热化痰的药。像您说的这么多，我选一个就行。对，一般选一个就行了，一类选一个就可以。第二个就是我们讲的这种敏感性的咳嗽，咽喉痒，所以我们要用就是养阴清肺类的止咳的药。那么这个桌子上呢有蜜炼川贝枇杷膏，这个就很好。还有一个呢就是那常用的叫养阴清肺口服液。最后还有一类的呢就是叫中枢神经的镇咳药。比如说我们最常用的就是咳郁糖浆，复方甘草片、可待因片，还有中枢神经镇咳的，就是它止咳的效果很强烈，但是呢它不适合长期的用，也不适合有痰的，因为有痰它会把痰逼在里边。而且呢它有一些叫中枢神经的药嘛，它会有成瘾，所以一般医院就开2瓶，不多开。如果说您还想了解详细内容，现在也可以赶紧扫码，可以获取我们的养生知识干货、精彩节目回放。我们的公益健康直播啊，也在等着您。运动锻炼很有作用啊，尤其是对于我们的呼吸系统，可以增加肺活量。那到底应该怎么做运动呢？马上进入全民健康运动小课堂。乐乐，我想跟专家面对面交流健康问题怎么办？我想看运动小课堂完整版怎么办？您可以扫描屏幕上的二维码呀。扫码还能获取什么呢？扫描屏幕上的二维码进群，可以获得节目预告、直播信息、养生菜谱、健康知识，或者您想了解哪方面的健康内容，也可以进群问问我们的小助手。好嘞，群里见。扫描屏幕二维码，进入 BRTV 全民健康学院粉丝群，跟着全民健康学院一起操练起来吧！全民健康运动小课堂又要为我们的健康加油了，大家赶紧换运动鞋。给大家介绍一下啊，同样是咱们北京体育大学科技成果转化中心的主任教授李松波李老师。李老师今天还是要给我们带来花式遛弯字母操，但今天我真不知道这字母是什么。这个字母呢，是我们花式遛弯里面为我们的上肢减脂、为我们的背部减脂设计的一个动作。美背的。对的，这个字母就是字母 P， 啊，好，我们一起做一下哈。这个动作呢是一个静力性的动作哈。我们舒适的步行节奏啊。好，两个手握住手腕。好，这时候把手举过头顶，举到什么位置呢？刚好在我们身体的中线，看到了吗？好，这时候开始发力。我两肘也得在耳朵边的位置，是吧？对，就不能这样。对，得这样。对啊，好，这个时候开始发力啊，数4拍，1、2、3、4。那么大家说怎么发力呢？这个发力的动作就是，如果你一松手，我的臂膀会这样，看到了吧？我的2个手是向外撑的。俩手较劲呢。对，胳膊肘顶我。对，好，顶多长时间呢？也是一个4拍，1、2、3、4。好，我们放下来。我觉得整个血液都冲到我的手指头了。对，所以说我们抬起来的时候呢，我们的血液和淋巴液会有一个回流，撑住的时候再一放松，这个回流的效果会更加明显。而且在发力的过程中，是因为这个静态动作啊，它的强度并不大。燃烧我们上臂多余的脂肪，所以说这个动作除了健身的美背的功效还有很多效果，就是让我们的女孩子，让我们锻炼的人群有一条纤细的手臂。花式遛弯的时候啊，这个字母操咱们就可以持续的来锻炼我们的上肢了。